我们看这个例题11啊，他说某君找到一个玻璃毛细管这样的玻璃毛细管，其中空的部分这个断面积这是0.1平方米平方厘米这公分，长的话是120厘米120公分都要做成可测量0度C 到那个100度C 的气体温度计选择下面哪一种容器最为适当？这个是要做什么呢？做那个定压温度计就是说它底下要这个放一个这个容器，这个容器的体积我们叫 V0，它上面这里会有一些那个水柱水柱的话我们晓得就是说这个它的这个从能够测量0度C 到100度C 嘛，我们根据它这个什么呢？这个这个查理吧，不是，对了，查理定律嘛。查理定律的话是说什么是说这个理想气体它温度每升高1度C 的时候，它的体积增加它在0度C 时候的273倍嘛。现在它设计说要能够测量0到100度C 的话，你不能让它从0度C 升高到100度C 的时候，这个水柱喷出去。也就是说这里的这里是从0度C 增加到100度C 的时候，它的这个体积增加量要什么呢？要那个要小于这个体积也就是说它这个体积德塔 V 一定要小于多少呢？从0度C 增加到100度C 的时候，它的体积增加量一定要小于什么呢？小于这个管子它的体积如果大于的话，它就那个水柱就喷出去了就是气体的体积如果它的增加量大于这个管子的体积的话，这个水柱就喷出去了这个温度计就失败了。所以这要小于多少呢？小于这个是120乘以0.1所以这个是等于多少呢？这是12立方这个米立方厘米立方公分这个等于多少？这是等于那个V0就273分之多少呢 ？T 增加温度是100乘以这个 V0，这 V0是等于它了。也就是说这个 V0它必须小于多少呢？100这273乘以12这个等于多少？这个是等于这个273乘以12除以100，这是32.76了。也就你这个 V0的选择一定要小于它，你这温度计才做得成。好，那我们来选我们看首先 A， 第二个选项他说是250cc250cc 的话就250这个立方厘米这个就比它大了这个是 cc 也就是说是立方厘米立方公分，所以这不行因为这个比这个大。B， 那我们来看看这个200的话也不行他说200的味全奶瓶这个也不对了。再看 C，C 的话它是100cc 100cc 它的这个养乐多，这也不行比这个大。再我们看D 的话他说50cc 的话也太大了，比这个大，所以最后只能选一这也不行一的话是25就可以了，25cc 的试管这比这个小，所以这一题答案应该选一。